诗篇104篇24节到35节24节。上主啊，你所做的哪遐尼多，拢是你用智慧所做，全地满满拢是你的创造。伫遐有海大搁看，内面有算袂了的动物，大细的活物拢有。伫遐有船在行，有你所创造的海兽游来游去，食的拢在靠你。你照时互因食物，你许互因，因就捡起来；你踢开手，因就有好物食甲饱。你面越走毋看因，因就烦恼惊吓；你将因的气收回，因就死去归回土粉。你一个分开，因就受创造；你互地面拢换新。愿上主的荣光永远存续，愿上主因为家己的创造欢喜。伊看地，地就震动；伊望山，山就庆烟。我要一世人对上主吟诗，我要活地的时，要对我的上帝唱歌学乐。愿伊欢喜接纳我的默想，我要因为上主欢喜快乐。愿罪人对世上消灭，愿歹人拢无去。我的心神啊，着称赞上主，哈利路亚，称赞上主。